包里头啊，呱呱的啊，芝麻188，辣椒油啊，出来整白香，那没有办法。什么玩意叫马有失蹄的时候，那怎么说那句话？你们两个跟双簧似的，哈哈哈！夫妻一起努力嘛，才能创造小奇迹。对，谁也不拖谁后腿，是不是？一起努力。哎呦我，这就又完事一份啊！把包拿走，拿袋没有。大料油没了，马上换，别着急。马上。料油马上。哎呀，啊，老沉了是吧？老行，你看那多少？14的是吧？14、16、18的。是吧？啊。对，你现在往那边点，我这边的地方就大。OK， 你要想那边地方大呀？那这边是放，那你告诉我就完事儿了。OK。咱谁敢？万一要你往那么挤点儿。你属于功臣，咱谁敢支持？你这不对，你怎么得劲怎么来呢？不。完，你这边凳子它也不斜，要不凳子不斜吗？那对呀。完先往你那么靠点儿。往这边靠啥？我这边能推呀，我有啥？这事整岔劈了。要说两口之间也得互相沟通，不沟通不好。俺俩再给你放在菜里头。好了，慢点啊，来。这个我也要那个单独打掉。OK。1个、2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、10个、11、12、13、14、28。完回家一定要拌匀啊。OK。哎呦喂，辣椒油。鞍山站前步行街呗，那个黄。包里头啊，呱呱的不？哎呦，呱呱的啊！家人们帮主播分享直播啊！没点关注的给主播点关注。行，好了。1个、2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、10个、11、12、13、26。又是一个26。哎，我这比我少。哎，不用，你快点，你用不着，用不着你。第26。OK。谁早？我给拿来。正常倒呗。他这没装呢，不是在这儿呢。你给我羊肉给我装2份呗，行不 ？OK。我不知道，我现在可能10份，我先给你扫20啊，我再给你扫。你可别想了，完到时候对，没多钱玩意儿。对呀，你要是多了，你俩抢抢也行。OK。稍微多给我点料。OK。贵了我，我这买的5件吧。OK。左兜右兜这一瞬间，咱给它搞里头啊。我这多退少补。OK。看这关东鱼的酱汁儿，哎，我就往里一倒。你看行不行啊？这料可以。哎呦，呱呱的啊！芝麻孜然辣椒油。家里也是了，一会儿拿咱俩直接上超市，我要上超市买。这辣椒油我一放，哎呦，一撮子料。往下吃，这一撮料你看行不行？坐着你可以吃点。满不满足啊？就是。喝点水。满足。呱呱的。哎我，这好些啊！看有没有食欲。分2份。这个分啥2份？人家不分2份。你别搁那瞎吱声。整懵了，他给完钱我和他。你俩这能卖到几点啊？啊？这到几点？晚上6、7点钟就完事儿，7点来钟吧。他们这个人住不住啊？
呱呱的啊！这份完事儿。马上迎接下一位。你看有没有是不是色香味俱全？那啥真材实料。往整那鸡架往底下整。来，这个给我吧，我再给他拿一个新的啊。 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、10个、20正好。正好啊，我对，你再拿一个羊肉。没有，咱家就这一个店，就这一个小路边摊，没有店儿啊。对，就这一个这个路边摊，没有店儿。都是俩袋儿，我这个凑上来了。有没有买50块钱的？想看个多的？没吃过什么味道，有人知道吗？都是外地的，上哪知道啊，宝贝儿？爱吃的，咱们我老公咋说的？啊，这玩意儿众口难调，调众口。别人爱吃不一定你乐吃啊，你乐吃也不一定代表别人乐吃，对不对？对，是那个面皮儿。对，套啊，对，一斤就完事儿。正常搞，我也拿一个。小料汁搞里头啊。各种料汁，各种搞。芝麻一大把，孜然一大捏，辣椒油搞里头。哎呦我，拌均匀，拌入味儿啊。你要往上一浇，哎呀，完美。这个啊，这还吃不完。看有没有食欲？有食欲，特别有食欲。口儿也好拿。看有没有食欲，呱呱的啊。拌均匀，拌入味儿。这份完事儿，打包拿走。分2份啊。OK。OK，一小袋2块，挑啥选啥都2块。关也期待5大个。OK。那袋给他，那袋他直接套里。OK。那袋不要那个套了。OK。那我多的。安全啊！我们仨人扛住。OK， 来下一个。安全带是吧？好嘞，慢点啊。哎呦我。安全带。还有一个，我也要，他也要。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、10个、11、12、13、14，正好30。啊。30啊？啊，对，点开头像，咱们主页走一走，主页啥都有。主页一趟，祝您心情舒畅。左右兜、右兜的一瞬间，咱们给它搞里头。感谢给我点关注的宝贝儿啊！感谢。下回就是上我家买半拉串的老铁啊，就是要不就几人付啊，别俩人付啊。俩人付，我跟你说，你要抢，你这个拿出来，你就往上付。OK。这到这嘎不然说，我这人可真的好。真要啊！真要，对。现在看谁？你说俩人就买单的话，你就记住了，老铁，就是要是俩人要一起买单的话，你就往出拿电话，就往脸上扫就完事了。对。这刚说买单，你这兜里边电话你也不往出拿，你到底是买还是不买？真的，我跟我朋友之间要这样式的话，我朋友要是这样的话，我就告诉你买过来，对不对？俩人都往这手里边高这掰电话，这都说我要买，你买你就往上扫就完事儿了。我这个味道，俩人办够快。是4人办更快。喂，排咋说？这长时间还太冷了，哎呀妈呀！冬天时候排2小时都搁这排呢。辣正常也是这么办的。要不我愿卖。辣不辣啊？啥事没有。你这咋说呢？我跟你说，这等多长时间都着急。
就哪怕说有3个人等着，有人赶车的，他也是着急，你等2小时他还是着急，所以说达不到人人都满意，你知道不？就这么做，这是最相应的。就干多少年了？你就说9年了，一直都这么整，一直都这么整。什么叫秘制灵魂小令儿？今天吃的烈，今天吃的羊条丝儿。一共就这些货备4小时，所以说我都不爱跟他们解了，就是备4小时货，出台就4小时。我这4小时，我跟你说，我要出2小时，那我还出它干啥了？就没法干了就4小时。你要是说你这2人半，你2人半涉及到备货这方面，那就家里边就得还得雇人备货。完事我再跟他干，再租个摊位，老姐你来吧，1万1盘得多钱呢？我挣多钱呢？那这是你付出和回报它不成正比，你说不？你这都是各家人，他就干了。完这如果说我要是我俩一起办的话，那就得雇人干，雇人干就不保质不保量，那以后就这买卖都没法整了。我最开始雇人干，这口袋再泡一个香菜老铁，那不洗牙去了都啊！你就合计呗，那人顾客吃完下回还能来了吗？装小袋也不管那事儿，啪啪就给我往里边装。这18，正常熬呗。所以说你谁没干谁不知道咋回事儿。多一点各家人干，我老丈母娘给我装袋，她不能糊弄我，对不对？你但凡想雇人干，你就来吧。一旦货量上来了，他就着急，他一着急他就糊弄。你就不用多说别的，就我现在马上雇个人搁旁边办的话，后面有人说快点呗，我着急。他寻思到你那块儿，你瞅着吧，我3下2下就给你了，对不对？哎，你不办才好呢，你全打包才好呢。OK。你看吧，就现在来的，有人说，哎呀妈呀，那人这玩意儿吃的不都是女的吃吗？为啥你家俩排队这有些老爷们呢，都给媳妇买？啊，你看这人家都带单来的，你差一个都不好使，单要整差的不好使，说啥呢？哪带单的？这不都拿单呢吗？是不是？哪家都拿错不好使，那哥们也拿单，他也拿单啊，电话里边拿单，被发现了啊。都给媳妇买，你这老爷们吃这玩意儿差劲，都是女孩吃。女孩一瞅这玩意儿就走不动道。你看你这没来，那你这来了。正常的话，让老公来的话，就是10袋20袋，这规定，就老公也就给拿10袋20袋的。如果说要媳妇来的话，你就选吧。我操，控制不住。就这玩意儿，瞅完这个我还想吃，老公我再来个行不行？老公说拿吧。老公我这个我想吃，拿不拿？老公说拿吧。行啊，不差2块，拿吧。拿吧，他就拿多了，真的。我说我品出这玩意儿，这玩意儿真好。这人不说了吗？为我媳妇俩处相多整，那当时我媳妇俩处相，我媳妇那产品把头子，那更得拿多。哎呀妈呀！我们拿够吃1个月的，够吃1个月的。你要拿我他妈都不能要你都，还够吃1个月的。大嘴妈哈，你一天你夸啥也不干，你就吃。啊，慢点啊！吃羊1个2个3个4 5 6 7，这14。那个边那个是折了，远了。这玩意儿排10多个人得几分钟？一个人2分钟，你就照2分钟算。还得说是单量小的，这老爷们真能倒。要不说呀，你也看不着4、5、6啊，还这老爷们真能倒。今天我媳妇累了，话少了，所以说我说了，那直播得有一个人说话的，你以为我愿意说呀？你没看搁这水里边泡了中草药呢都，那嗓子说生疼了都。哎呦我呀！那直播不说话你能看呐？那哑播呀，老铁啊！你没看着我媳妇说我就不吱声了，我说我媳妇就不吱声了。你那直播那不多累呀？你还不知道呢？这是啥子？啊，那是干豆丝、腐竹丝。要说你说你只能看直播，你要是说你能说的话，你也直播了，也是。那要说你没，你真的瞧不起我了。好赖我也是个主播呢，对不对？你别管直播多少人，你是180人的，对吧？还是多少人，对不对？也算个主播呢。就这么一拌，均匀入味儿。你光搁这拌，咱一点生没有，老铁不用多看，2分钟你起来跑了，你比谁跑动作快？你不就合计我也嘟囔啥呢？这摆个路边摊，他妈上搁这拌子，搁这嘟囔啥玩意儿？你越这么合计，我们直播人越多，我越多我们越火，不这么回事吗？看有没有食欲？咱这套棉裤它必有缘故。不咸吗？咸带味香精，咸呢那有经验老铁啊！来，打着慢点啊！
拌大串儿，呱呱的啊。